第22屆流時自我新正理，迎樂變奏。贏得最喜愛角色，再錯都能忍，寬厚地待人，誠懇的參賽，不參加雜質。童話中主角從來毫無機心，拖手散步夕陽，簡單的世界無戰爭。但是黑化後的豔麗女巫，果籃中裝着最惡心的毒癮，吃一口熾熱赤紅，裂唇咬穿心癮，用雙手自願放雙手，求被誰來近。所有罪惡到底都仍然在你身，想咬製糖漿，平靜的俘虜像我善良想，詛咒上你鞠躬盡瘁，卻沒人稱讚半句。想你吞千斤的針，想你比我更難追，想你每晚無法安睡，你最好窮途末路到根本無路可退。或是很珍惜的頓後質樸，不添加農藥，一顆心樹藝都來問，就似砒霜一樣劇動無比，曼陀羅是越毒越美，未公允既然犯錯的人不痛不癢，將所有罪惡毒地都仍然在你身，他毫髮無傷，而我的生活亂似戰場上，詛咒上你朝思暮想，卻沒人響應半句。想有過千多的坎坷，將我梟首是粉只怕過去，故意催淚。憑什麼人要勸導我遵守良善金句？揮舞貧血的刀盡右腿，可否將所有最善意的都仍然在你身？想和飯台會仍寫出上野力透紙背傷，假設相我兩鬢白髮都可以看看過去，想拖手參觀新居，想炒個小菜陶醉，想每晚抱抱無顧慮安睡，仍維持當初沒有污染過的簡單瑣碎。莫迷可於即日起至7月20號期間，透過澳廣視網站 tdm.com.mo 登入投票專頁，參與投票支持你嘅心水至愛歌曲，一齊力撐本地原創音樂。